头条开讲频道开会员喽，邀请您加入会员，加会员支持头条开讲，一起成为最有影响力的华文新势力。今天路透有一个独家的报道，就是说有中国大陆工作的前美军飞官、飞行教官，他在澳洲被捕了，然后面临引渡到美国的命运。那我们日前其实在节目当中有讨论到，就是说美国啊、英国啦、啊、澳国啦、啊、澳洲啦、啊，现在其实都非常在紧盯着，就是有关于飞官是不是跟中国大陆啊有合作。那这个到底是说所谓的军事合作吗？那现在紧盯着。那澳洲联邦警察逮捕了这个54岁叫做达根的人，他是前美国公民。那么现在呢，还说可能的正式引渡程序之前将他逮捕哦。那么这个航空界的消息人士就有告诉媒体说 ，FBI 寻找达根，就因为他在中国大陆的工作，这个是不是特别的敏感？有什么用意？目前来说啊，他们所揭露出来的新闻啊，那到底可不可靠还不确认了啊。但只说这位54岁的啊，这位飞行的教官，他本身啊是飞行员，那他也是教官，而且他是飞这个矢量的飞机的。矢量飞机就是说，它的这个喷射器是可以转弯的，嗯，啊，可以改变方向的，那也就是我们所看到的那个垂直升降的那种飞机啊。那种飞机当然它的飞行技巧很多人都想学，是啊，因为未来如果因为中国大陆的矢量飞行的这个发动机也已经研发出来了，嗯哼哼，那研发出来了以后的飞行员如果假设这些啊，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喷射的可以转弯的啊，这个如果也装在中国大陆的战机上，那中国大陆的战机未来迟早这个垂直的起降也是成为可能的话，嗯，那这些飞行员要来操作它，当然就需要这些教官有经验的教官的他们来教，嗯，目前来讲啊，这个消息所揭露出来的是这一位的飞行员他本身也是专门来教他们飞行官的这个教官，对，可是他已经退役了，嗯，他退役了，然后据说他是在中国大陆那么应聘到那地方去服务，嗯，那服务现在美国指控他，那现在不晓得能够指控他是什么罪，啊，只知道他是被 FBI 通缉，然后这个澳大利亚的海关把他逮捕了，现在要把他按照司法程序引渡。安格罗萨克逊的这些族群啊，就是我们讲的美国、英国还有澳大利亚这三个国家，那目前来讲加拿大似乎还没有参与进来，嗯，纽西兰也没有听到消息有参与进来，嗯，目前听到的就是我们讲的安格萨克逊族的这三个国家他们在做的这件事情，就是说目前来讲他们在国际的舆论上他们在炒作这个话题，那他们炒作的话题也就是解放军，嗯啊，他们在南非或是在其他的地方，还有现在目前已经直接指控说有在中国大陆本土他们延揽的延聘的，而且用高薪聘美国、英国或者是澳大利亚他们退役的这些飞行官，对，哎，你专门锁定退役的飞官，都是退役的。那退役军人、退伍军人协会不会觉得这个应该要群起抗议吗？退伍军人的权益何在呢？对啊，其实一般来讲哈，我们都知道军人能够掌握的机密了不起3年，顶多5年。5年以后他就过了，嗯，哦，就是说基本上来说一般来讲只管制3到5年，我们台湾也一样，嗯，台湾对于甚至有一些高阶的将领他也管制几年，当然有一些他曾经接触过极机密的他可能是终身管制，是，哦，但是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一般来讲都管制3年，像有台湾有的只管制1年嘛，嗯，如果你是中低阶的军官只要你没有涉及到非常机密的东西，嗯，那通常都是管制3年5年就解禁了，欧美也一样嘛，是，他们也都是就是说，你刚退役你知道了最新的东西我就不让你跟外境有接触，那我就给你管制，嗯，可是你要第一个他要宣布说例如说中共是他的敌人嘛，你必须要在法律上明明白白的写嘛，嗯，第二个呢就是你有没有违反的这个退役的这个管制的条例嘛，对，第三个就是你本身掌管的所谓的机密资料有没有带出去泄露出去嘛，嗯，如果都没有你怎么凭什么去起诉他，嗯，所以我觉得这些官司后面还有得打，但是问题就在于美国他们现在动作这么大的就有点杀鸡儆猴，就是吓阻，嗯，哦，然后呢就把这个新闻炒大，好像就是说中国大陆现在很有可能已经快要发展出新一代的战机了，嗯，所以他们在招兵买马，那么要赶快把飞行员培训出来，
那目前这个战机还在研发的过程中，他们怎么培训飞行员呢？就先从英、美、澳他们有经验的，而且有飞过这种特殊飞机的这些飞行员，他们来着手。还有一个部分说啊，由于美国的新一代的这个战机，他们的这些新的战术战略，还有战斗的搏斗技巧，那么中国解放军也想要掌握了解，所以就延揽他们。但问题就在有没有违法嘛？先看一看嘛。是。那不要说到时候你动作这么大，起诉了半天以后，后来对不起，他们没有违法，放回去。可是那个飞行员或是那些军人已经被你羞辱了。而且另外，其实我们看到呢，这个介大使 ，FBI 这边哦，当然除了这个部分的这个事情 ，FBI 也不提供太多的细节哈，让人觉得实在是好像里面有鬼啊。但是 FBI 跟美国司法部倒是公布了3起中国间谍案，一共有13个人遭到了起诉，还说中国间谍影响美国人的权利与自由，损害了美国的司法。哦，其中有2个在中国工作的中国情报官员，试图招募一位美国的政府雇员，为他们提供司法部起诉华为案的内部资讯。那么大陆外交部方面呢，其实发言人汪文斌有对此回应啊。说美方在捏造各种的借口和谎言，试图要污蔑抹黑中方。好，我们看到外交部也严正的予以回应了，您怎么看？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中国大美国哈，基本上在紧缩啊，跟中国大陆的各种各方面啊，过去比较宽松的合作项目，它在收紧。这个收紧是过去我想这个飞行员到中国大陆去这个训练啊，中国大陆飞行员。我也不觉得是突然有之的，你事实上美国很多退伍军人在全世界帮人家训练啊，对，可能你也没有很清楚的规定嘛，也没有很清楚的规定，那这可能这些你能够用法律来处理的话，我想他应该是也有一条界限在那个地方，那为什么过去没有，现在这个风声感觉越来越紧啊，我想这个就是执行的这个哈力道开始出来了，对，那就是希望跟中国大陆做更多的切割嘛。那这种间谍的这种哈，说实话，各国都是在做情报工作的，每一个国家都在做情报工作。那情报工作有时候是真正的专业情报员在做，有的是他的县民在做，都有可能的。那当然就是说，你要把它处理掉，还是说你也就做一个认为无伤大雅，你就让它继续存在。那么做这种各种情报工作哈。其实我觉得这个在国际间是还蛮普遍的，蛮普遍的。那你现在把它高调处理的话，那看起来也不是有很大的这种国家危害国家机密的事情的话，那我认为这都是一种收紧的态度，也是把这种整个中国大陆在美国的这个情报工作啊，它做一种警告性的一种动作。那相对的，美国在中国大陆也一定有很大的部件啊，情报的部件也非常的多。这种情况，这种发展到最后，就是说，你把我的一个情报体系啊，或者一个情报的脉络啊，你把我取缔了嘛？那接下来中国大陆也一定把美国的这些啊情报线路啊也给它取缔几个，所以常常有这种事情。然后最后大家真正是情报员的话，就会是交换掉了。是，所以我觉得这个整个动作来讲的话，美国就是一个收紧、杀鸡取猴，那么叫美国人今后跟中国大陆有任何比较。密切的这种啊，在敏感地带不见得进入敏感，比较边缘的哈，比较灰色地带啊，那他也给你一种警告性的动作。里面呢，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而且呢没有污染，儿童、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机呢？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